一批的话，我们的搜救时间大概就是3至4个小时。我们一个人平均可能要飞至2至3批，所以基本上从夜间到日间，到了隔天的夜间，我们都是不停的在做搜救。我们每次飞行时间3到4个小时，落地之后，在大概休息5到6个小时左右的一个时间。这阵子以来的一个搜救的天气，的一个，尤其是在目标区，那都有降雨的现象，那风速也都达到25至30里的一个风速，海象状况也都到5到6级，那能见度的话其实也并不是很好。大家现在可以看我们一系量的这边，的一个尾段部分都是比较黑的。那因为这阵子以来，把我们主要的人力都摆在于空中的一个搜救，那后续的话，我们也会针对回到嘉义之后来做我们机身的一个整洁的一个状况。平常，本身我们救护队的一个都是以国人搜救，就是国人搜救这种为主。那今天比较不同，是因为我们是自己的同袍、自己的学弟，所以即便我们心情是很激动，但是我们还是要保持冷静的心态来去面对每一次的搜救。那能让我们在不管今天是我们前舱的飞行官或者后舱的机组人都能在每一次的飞行能够安全的一个状况下来去做每一次的救难。